记录美好生活，美好的生活从读卡开始。今天咱们来研究一下这张卡啊，这么眼熟呢？怎么跟我以前赌的那张卡长得这么像呢？这是一张七彩虹的，咱们看一下是啥型号啊？10603G 的哦，10603G，这卡成色还可以。我们看一下这位兄弟是怎么说的：吴哥，我这个七彩虹10603G 显卡供电甜甜圈有里21瓦的功耗，这么低的功耗吗？38度。应该是供电芯片坏了，帮我修一下。清灰换硅脂，显存换散热贴，谢谢。OK， 没问题。哇，这个字写的漂亮啊，写的字。行吧，那咱们就开干吧。按照国际惯例，哦哟，你看这里又变形了，给它掰直了再。好，按照国际惯例啊，咱们还是先给它把个脉啊。483、443、492 ，OK， 没问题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地方，部位信号381、782、482，我们还是拆开看一下吧。买大买小，开，买好离手。这个导热垫怎么弄成这样的？你这个导热垫不好，这种导热垫，那种便宜货，里面还加了一层网在，你们看。买导热垫千万不要买这种导热效果很差，它里面有一层网啊，里面好多毛毛啊。他说的是功耗低呀，我们还是先来给它做个体检啊，看一下健不健康，看一下它有没有切相。因为核心切相的话也会功耗低。这里开始这12伏，这也是12伏啊，这个是5，这是2，哦，这5伏上来了，刚才是2.4。我最后是1.8伏，看一下这两个哪一个是1.8伏？这是1伏，上面这个是1.8伏。然后看一下核心的供电啊，它发热确实很低啊，0.8伏，它这个是3相供电。然后看一下波形有没有，250。波形都有哎，既然都没有问题，咱们就把这个灰给它清一下，把灰清一下，然后咱们就给它装回去。我估计它这个卡可能就是这个导热和那个硅脂，因为拆出来的时候那个硅脂是干的，而且很厚，我估计就是这个问题。但是具体是不是呢？咱们等一下再看。我们再来处理一下这个散热器啊，你看这个里面都是毛嘛，这哪来的毛呢？这个里面呢，灰也这么多，毛也这么多，我估计可能都没有清理过。你看。里面都是灰，都是毛，这是啥毛呀？啊，它这个就只能刷一下，不能上水洗。你看它这里都破了，那个水都会流进去，会把那个电机弄坏的。所以呢，这个就给它刷一下灰就行了啊。好了，就只能处理成这个样子了，因为不能上水洗啊。差不多了，反正灰全部清干净，毛也清干净了啊。咱们再把它装回去就可以上电了啊。接下来咱们就把这个导热垫给换上去啊。换导热垫的时候一定要跟原来的导热垫量一下啊，要一模一样的啊。好了，全新的导热垫也弄好了，再给它扣上这2匹的大空调，就算完活了。好了，后面的工作就放到这台电脑上来了，要正式开始测试了啊！3大项的测试啊，开机上电。好的，亮了！哎呀，终于亮了！好，启动也顺利的打上了啊！咱们来给它3大项的第一项测试啊，先叫鲁大爷给它跑个分啊！你们猜一下能跑多少分？我估计这个卡可能也就是19万多一点吧，反正这个卡的正常就是19万多一点。OK， 你看196444。好，接下来就是第2项测试啊。烤鸡，看一下烤鸡它能不能坚持得住啊 ？OK 啊，现在烤鸡已经10分钟了，看10分钟了啊，68度 ，OK， 很完美啊，10分钟68度，反正继续烤下去它也不会涨什么温度了，就稳定下来了。咱们就结束烤鸡吧，来搞个3D 测试啊。好了，咱们就给它定个20圈啊，让它跑着。我要去给小家伙弄的睡觉，让它10点了。哎呀，还好来得及啊，20圈了，哎呀，刚好20圈，终于赶上了。哎呀，这个20圈要跑蛮久的，要跑10几分钟啊，还可以，98.5哎，还是挺好的啊，98.5这个卡，你看平均温度才64度，这卡没问题了，就是导热垫跟那个硅脂的问题 ，OK， 没有其他问题。那咱们再来看一下，哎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卡跑昨天晚上那个游戏能跑得怎么样啊？看一下能跑到多少帧 ？OK， 再来看看咱们这个热血沸腾的游戏啊，这个游戏挺好玩的，挺有意思的。昨天晚上那个1050钛只能打到
20多帧，23帧啊！看一下今天晚上这个1060能达到多少帧啊？我估计可能也就30-40帧吧，比那个可能稍微好一点。所以有些人以前老在纠结买1050钛还是1060，看一下这个是游戏测试就知道了。咱们直接开走啊！你看40多帧，你看昨天晚上那个东西，那个进来的时候只有10几帧，那个1050钛。但是1050钛还不便宜哦，现在1050钛的价格跟那个1060 3G 的价格还差不多，所以你们看了我的这个测试，你们就知道该买什么显卡了。我要先把它砍掉，不然它等一下又跑到后面来偷袭我。大家玩游戏归玩游戏啊，千万不要去看情字下面啊，我怕你们看了睡不着觉啊。这么快就完成评价了，3个 S 看到没有？我完成了3个 S 的评价，那该往哪里走啊？算了，顺着路走吧。我走反了，怎么这么多蛇呀？3条蛇啊，还可以。这个1060比那个卡好得多。好了，今天的维修到此结束。哎，又是分儿逼没挣的一天呀！拜拜，明天见。